老师，听完这些，我们可不可以请您帮我们专业的分析一下，像这样的一种强迫症，它到底在我们生活中是一种什么样的症状？强迫症呢，它其实是你内心的一种恐惧，你还需要心理治疗，用心理治疗跟吃药的相结合，其实是可以治愈的，而且需要的时间也不需要太久，半年到一年差不多。那我还想问一下，就是您刚才提到，最初你之前不是这样的，对吗？对。那是从我很想回到从前。是从爷爷去世之后，对吗？对。所以你后来这样的清洗的习惯是一种，你觉得是？我是为了保护我家人，保护我的女儿，才这样做。我自己不怕死，我怎么洗我可以。但是我就怕我女儿那种，我怕她沾到什么东西，我怕她地上在地上爬，我就怕她搞脏什么的，所以我就那个时候我就慢慢开始打扫。所以如果现在假设有一大片的草地，你女儿很可爱，然后要到草地里面去玩，要去摸小草，要去摸泥土，你是坚决不会让她去的？会的。会。但是我心里会难受。可是他那是接触大自然，大自然也有人踩过。这个是你说对于女儿的一些保护。对。那你觉得后来这样有保护到自己家人吗？有保护到他吗？没有。那就是说明可能你这样的一种保护的方式不仅仅是保护不了他的，反而是伤害他的。这个我用错了方式。有一点，彭先生也非常幸运，你有一个家庭责任感非常强的妻子，但是有一句话刚才非常刺痛我，他说等到我发病的时候，我最好您能够抱住我。这一句话他说得很有道理。如果你看到丈夫在不停洗的时候，你撒个娇也好，把丈夫抱在怀里，告诉他我们一起洗，我们都会好的，这时候他心就会不急躁，就会平淡下来。首先来说，他这是一种病患，它不是坏毛病，也不是乱习惯，它是确实一种疾病，这种疾病是可以自愈的。您的问题在于放纵了自己这个感受。您有点什么情况呢？我是病人，我怕谁？我有病，所以呢你们都应该理解我。您做没做调整自己的工作？患有强迫症并不是不为家庭尽义务，履行自己作为丈夫、作为儿子、作为父亲的责任的一个法律上的前提。所以说你不能够太多的关注于自己的感受，而不去关注于你的家庭、你的太太、你的父亲还有孩子们的他们的这种感受。所以在这一点上你要转过来。你的妻子在外面挣钱，回到家照顾小孩，然后看到是一种什么情景呢？丈夫一根一根抽着烟对着一个网吧，然后有时候家里还像花果山水帘洞一样，到处都漏着水，你说你还让他搂着你说老公我爱你，您说他能做到吗？如果一个人对你的爱没有长期没有回报，这种爱是慢慢会减少会消融的。所以不能说对妻子要求过高，对自己呢总把自己当一个病人。没有要求过高，夫妻之间一个拥抱，就像说是这个。那要看在什么环境下，如果在外头鸟语花香，在一个这样的情况下，那抱着你是真心的，那你希望妻子只是因为要安慰你，这个、抱着你说理解你吗？我有跟他说过了，我心里没有支撑。我没有把您哈不当成一个病人，但我想说，别人把你当个病人可以，但自己不能把自己永远当个病人，学会自我控制。我这个人很现实，有就是有，没有就是没有。那您学会控制来改变吗？起码要听听。这么多年，起码我自己也努力了。你想过的，我自己也想。想了很多很多，你们说的我自己也告诉自己应该有上万遍。